这个东西哈，哪个东西都可以。这个东西哈，上面那个用上面烤肉，下面烤的蔬菜，因为从那上面揉的那个油就掉下来，然后用那个油，然后上面要烤，是这样，是有道理，是有习惯。野菜野菜木头，我们拆了个三分的。啊，对，对对对。不要烤太多。嗯。これそんなにね、あの焼きすぎないですぐ。不要烤太多。不要烤太多。真的比较好吃。是不要烤太多，还是不要烤太久？不要烤太久，太熟。对，太久。